张局点球时，明明的分不定，分不定心难静，一段故情，才作几多雷人行。东吴遐想此事变色，表示颜色一直深入体，因提醒我对付颜色新的办法，所以颜色入体必须采用特殊手法，让菩提将地魔感应到颜色存在，甚至令我自己也无察觉已变入侵，所以应变之法便是一杀了之。素魂心的功德用意，但高人如何下得了手啊？但你必然下不了手，而且也不用正经并决定下手，用以梦兴梦之法，就可找出一些附体之处。以梦兴梦要如何以梦兴梦？凭借一己风花为信，可入梦兴出法子，观灭教心，恰好又代为一瞬出合进步。一己风花，这是要找什么人啊？另外，关于不动声的安排，你可往琉璃仙境密室一探，我留下金龙玉剑，你一时兴起，便可用一时之变局。好了，看到此处，混沌黎明的剑龙，是否已现一时输更了，对吗？好友，你精髓气息，现在可以等等移出来了。哦，素魂心，你这样破中出路，只是让我的心情苦啊。不过，既然有了救你的办法，就算再难找出，我翻遍全武林，也要设法找出那个以梦兴梦的人物。为取回英雄，素魂今日动转来到孤梦回山。此地便是孤梦回山。真弱，银轮的药真正顶得住吗？来，你先抢，有福可依。这个两极单元确实不差，外界高级必然影响不断，咱就三天时间，咱家哪有什么孤峰人呢？孤峰人天生加千分，未主动出击，是设法将他引出，办法得尽，拜托，请坐。